这是4月22号从在韩中国留学生交流论坛中下载的文件，名为“读读”的一位会员在文件中写道：“27号在汉城遇到藏独分子会怎么办？我准备了打火机之类的引火之物，不过打消了制作燃烧瓶的冲动，不过还是想揣几块石头在口袋，在包里放块砖头，没有使用刀之类的刺伤藏独或法轮功分子，警察是会原谅我们的。遇到藏独分子，尽量不要发生肢体冲突，实在不行就用砖头，要集中打头部，往死里打。”名为刘鑫的会员则火上浇油，在下面他写道：“见机行事，脑子转快点，手脚灵活点，管他哪派的，来一个打一个，来一双打一双，这不是暴动，我们是捍卫祖国的尊严。”这是中国留学生在27号之前就已经准备了当天暴力行动的证据。新唐人电视台的记者在当天也拍摄到了中国留学生投掷致命武器攻击韩国示威者的镜头。有一个学生用投掷标枪的动作向示威者投掷的旗杆头部非常锋利。이보십시오이중국그깃발오성온기를달았던기대인데이끝이이렇게날카롭습니다이기대를저희들을향해서수창으로이렇게던지면서저희들에게가격을해왔습니다如果击中头部，极可能带来生命危险。北韩人权团体自由青年联代代表崔永浩被铁钳击中胸口后受伤，医生说要接受4周以上的治疗。另外，全国8000多留学生有组织的动员到首尔，很多人都怀疑这与中共大使馆有关。학생들한테물어봤습니다어디서왔느냐그랬더니지방에있는모대학에서버스를타고800명이같이올라왔다고그래요800명씩이나같이움직일정도면은이거조직력이없으면은그많은국기와그어디서구합니까그대한민국에서구입할수없는거예요예그런것들누군가가분명히조직적으로중국오성온기를제작을했고그걸배포했고학생들에게참여하도록독려를했고추억에다가싣고왔는데굉장히많이싣고와서아침에그사람들이대사관직원이나와서그거를이제확인하는사고같은그런행동을하고另外，在现场也捕捉到了中共大使馆职员指导中国留学生的镜头。韩国的《世界日报》也披露，主导此次暴力事件的在韩中国留学生会的会长是中共公安厅干部出身。最近，韩国人对这种实施集体暴力、向和平示威的人权团体砸铁块、扔旗杆的部分中国留学生的行为表示难以理解。有专家分析，中国年轻人从小被共产党灌输的暴力和缺乏人性的教育才是这次中国留学生的暴力行动的根源。新唐人记者李昌植，韩国首尔报道。